了，你什么玩意儿？人家医生说不喝酒了。你昨天喝酒你忘了吗？一喝高兴了非要去割眼袋，去割了眼袋，割一个刚割完一个的，你不老实，你喝醉了人家逮不住你，就割了一个眼袋，你不让割了另一个，你非要不割这一个，你可拦着我吗？拦不住，你自己跑去的，非要去割眼袋，割眼袋，哎呀都啊，你闺蜜都拉不住你啊，你闺蜜给我打电话吓坏了，你没喝上哪喝的，喝了多好啊，你闺蜜说换了喝了个地方又换个地方，去两个地方喝的，到最后了你非要拉着闺蜜去割眼袋，你闺蜜吓得赶紧给我打电话，当时你割了一个眼睛，割一个眼睛还割坏了，逮不住你，割坏了那怎么还能，当时不老实，你喝醉了，医生拿镜子我看看，别看了，我看看过两天好了就好点了，消了就好了，我看一眼就看了个，你看了我怕接受不了，我先给你拿药吃的，吃了消炎药，我不吃药，你抓紧拿镜子我看一看，这还怎么出门见人了？你在家养就行了。我现在就这一个眼睛，好使。啊啊！哎呀，别动别动！哎，好疼！昨天刚割的肯定疼啊！快点，我看一看到底怎么回事。刚散麻药，你喝多好，你是？行，你们真的行，一个两个拦不住我，还都拦不住我吗？你昨天就挣命啊，非要割眼袋，非要割眼袋，你不割眼袋，你谁都不好使。你妈来，丈母娘来都不好使。拿镜子来，别废话了。你先，我觉得你先别看吧，你看了你怕你接受不了，你更伤心了。现在医生说，不要你激动，激动对伤口愈合不好，说明过来。你现在不给我看，我一会儿我就气炸了，发炎了，你快点给我拿镜子来。哎，你等愈合了你。你行，你们真的是。你等一会儿，媳妇儿，等两天了，医生说等两天消耗伤口就慢慢长上了。打开吧。我你打吧，你打你别什么，你别抓，啊，站一起了，哎，慢点，哎呦我的妈，看到吗？你这样以后还怎么见人了？过两天就好了，媳妇儿，你快吃饭，起来吃点吃药，先吃药，快吃了，快起来。别伤心了，媳妇儿。孩子我也不接了。你别伤心了，别伤心了。有脸见人了，你什么玩意儿？人家医生说不喝酒了。人家医生说过两天就好了呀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别了，起来吃药。我不吃，起来，我再也不吃饭，我连饭我都不吃了，酒也不喝了，我就喝酒，你们也不拦着我，你们真的是。我不知道呀，你跟你闺蜜喝的，那怎么办啊？没事，媳妇儿。不管你再毁容再丑，我也要你，放心吧，老公要你啊。行，要不行吧，你再躺一会儿，我知道你接受不了现实，你再躺一会儿，我去给你做饭，做好饭咱一块吃哈。躺一会儿吧，躺一会儿，行吧，你等着，我去做饭了。